一次就 OK， 因为练习都会这样吐槽，开始就会，所以要直接来，直接来。好，他说直接来，事事顺心。新的一年祝大家事事顺心，财源滚滚来。好，对，于心先，他先，婷婷先，婷儿先。他会停。可能要走过去。新的一年祝大家事事顺心。声音还蛮有点大，我们再努力吧。好。好，在打卡之前要祝大家2023年怡然自得，心想事成，新的一年事事顺心。一次就 OK， 因为练习都会这样吐槽。在打卡之前要祝大家2023年怡然自得，心想事成，新的一年事事顺心。财源，你是很想要祝大家好，新的一年祝大家，祝大家哦，对不起，事事顺心，财源滚滚来。一次就 OK， 一次就 OK。新的一年事事顺心，财源滚滚来。在打卡之前要祝大家2023年怡然自得，心想事成，新的一年事事顺心，财源滚滚来。三人同框大不易，新的一年祝你天天开心，万事顺心，阖家一乐。Happy New Year， 还是贴 Happy New Year？ 什么 Happy New Year 就好，好不好？我觉得 Happy New Year 就好了。我又不是我，我刚刚又没有，我想哭哦。为什么？好，等一下。对呀、啊。三人同框大不易，新的一年祝你天天开心，万事顺心，阖家一乐 ，Happy New Year。